赛赛，今天呢是周六，然后也是中国的农历的春节初一，不知道大家在家里有没有看春晚？他们这个超市真的特别大，什么都卖，就是因为德国人都很喜欢去自己动手 DIY 一些东西，所以他们很少请装修工人，都是自己来买木头，还有买各种的零件来自己在家 DIY 一些装修的东西，还有家里的家电用品。这是卖灯具的。这个有不同的那种电焊的一些仪器工具，他们的工具箱都非常的完整复杂，你想要什么样的螺钩螺母都可以。中间的区域有很多镜子，还有是洗手梳妆台。可以看到这个建材市场是属于种类非常非常多的那种，有很可爱的那种垃圾桶，还有淋浴的一些东西。样板间，不知道大家家里装修的时候都找的是什么工程队，还是专业的装修公司设计的呢？还是自己去找的不同的包工头来做的？到了一个不知道是什么区域。好像有点像那种伐木工人的感觉，这种扫把。嗨，先生，我刚刚遇到了一个熟人，他帮我们挑那个转换口，因为我们俩都看不懂到底是什么意思。这个我看这个差不多口径应该是对的，让他试一下。3/3到2/1，我觉得啊，这1/2这边肯定是，我认为大一圈，这个小的，这你从哪儿找？这我问一下这个工作人员。工作人员我觉得还就是不耐烦的，因为我们说是英语，他就是不太想跟我们交流的样子。就只有在这里你说德语，他们这种本地的工作人员会着落一点点。最好玩的东西就是这个电缆，不知道平常人家里会买这种电缆自己做电工的东西吗？就真的是什么都有，乱七八糟。不太佩服欧洲人 DIY 的动手能力。他们这里有这种毛毯，就是欧洲人很喜欢用的毛毯，这种毛绒质地的感觉很铺在地上就特别温暖。其实我也很喜欢像这种椅子，就坐上去感觉像进入了一种北欧风的那种感觉一样。就是这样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最后买的这些东西，就是最贵的是这包纸，就是擦厨房的那种纸，是14欧，就差不多100块钱了。